好，欢迎各位搭乘我们飞顺海豚号，乘坐过程中请不要上下路马，不摇晃路马，也请不要在圆盘上随意走动哦，以免发生危险，谢谢各位。哥哥，我跟你走下去的。好慢哦。你跟他讲，你说加快速度，怎么那么慢？爸，你是做什么啊？海马。是海豚。那哥哥做什么？海豚。哎、欸，不对，哥哥是做什么？海豚。那我嘞？海豚。那什么两个字啊？那你不是要做吗？好慢哦。哥哥也做海豚。对啊。妈是做马的鱼，这个美马鱼，美马鱼，人家是美人鱼嘛，它是美马鱼，对，所以是美马鱼，小心。我们现在摇到什么时候？有哎、欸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对啊，又没有音乐，那你唱歌吧。唱什么歌？出来了。你要唱歌啊？这里有音乐的。那、no.。